小身材也能有大能量。全新 Remax 炫酷风 Pro 桌面风扇将带给你不一样的清凉新体验。全铜无刷电机，转速平稳，风导消声技术，静音节流，120度自由风向，3档随心调节，一切听你掌控。手提式设计，多场景适用，安全格栅，贴心防护，柔和风感，久吹不头疼。2000毫安大容量，支持边用边充。风扇中的技术流，只为夏日而生。